这个简直就是钓鱼佬的福音。当你钓不到鱼很生气的时候，有了这套装置就可以下水将鱼揍一顿。小哥身上系着由超大号硅胶材质制成的装置，搭配着可膨胀压缩的安全带，这样便具备供应氧气的功能。至于实际使用效果如何，就不得而知了。头顶上还巧妙安装了手电筒，脚蹼是用芦苇叶精心编织而成，满满的科技混搭风。这套装备看起来简单，实际上一点都不复杂，完美诠释了什么是极致的废物利用。正是凭借这套独一无二的自制装备，这位小黑哥每次下水都收获颇丰，从此过上钓鱼佬幸福的生活。